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的水母电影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恐怖短片，就一次。影片开始，在一个平静的小镇里，妈妈在厨房里准备着午饭。可以看到，妈妈的左手缺了一根手指。她一边忙碌，一边看向客厅里的丈夫。丈夫则在一旁悠闲地看着报纸。奇怪的是，他也缺了两根手指。屋外，他们的大女儿开心地玩着跳绳。一阵音乐声响起，大女儿停了下来。他转过头看向远方，只见一辆冰淇淋车缓缓驶来。他咽了咽口水，急忙跑回了家。他来到了妈妈身边，乞求地看着妈妈。妈妈笑了笑，不为所动。他拽了拽妈妈的衣角，开始撒娇，仿佛在说：“就一次，最后一次。”妈妈摇了摇头，放下菜刀。他溺爱地捏了捏她的脸，让女儿低下头，将她的头绳解了下来。女儿很高兴，她自觉地帮妈妈系好发绳，看着妈妈拿起菜刀将小手指给切了下来，鲜血溅到了他的脸上。他没有害怕，而是拿着手指急匆匆跑出了门。而此时的爸爸依旧安静地看着报纸，仿佛已经习以为常。此时女儿已经跑到冰淇淋车前，她将手中的指头递给了冰淇淋大叔。大叔小心翼翼地拿起来，放进了装满断指的罐子里。随后大叔拿出冰淇淋递给了他，并说着：“欢迎再次光临。”吃着心爱的冰淇淋，大女儿十分满足。不久，小女儿看到姐姐吃着美味的冰淇淋，也来到妈妈身边。她拽了拽妈妈的衣角，开始撒娇。画面一转，此时的冰淇淋车前，无数的小孩拿着手指，安安静静地排着队，只为了换取美味的冰淇淋。而小女儿在队尾开心地吃着。故事也到此结束。这部片子乍一看，第一反应是恐怖瘆人，紧接着才是对人性的反思。孩子无节制的索取，父母一味的满足，就像现如今的社会，孩提时代的溺爱演变到孩子长大啃老，这已经渗透到很多人的骨髓里。都说孩子是最天真无邪的，如果让你用生命换取他的糖果，你还会这么认为吗？好了，小水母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《就一次》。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